创意理财尽在运通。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非常欢迎大家固定利用每天晚上的8点到8点半收看我们股市至尊的节目，我是至尊阿豪。加权指数连续4天拉回是一个事实，但是在这个时间点，我想请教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，你因为这4天的拉回而赚到钱，还是因为这4天的一个拉回受到相对性的伤害呢？来，各位，这个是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吼。很多人在这4天拉回当中，不断心里面浮现的一句话：逢低就是买进，逢低就是买进。可是说得好，逢低买进，你如果真的操作得好的话，那当然是绝对的赢家，这毫无疑问。可是问题是，如果你没有办法去抓到那对的时机的时候，会不会刚好卡在半空中呢？我相信很多观众朋友在这一段时间会觉得期货操作哇，真的很难做，感觉就像是被外资绑架的，因为他每天就是压了40000口的净多单留在那个地方，让你在心里面感觉好像做多是唯一的理由，唯一能够获利的这个方式。可是各位，实际上你进场去操作，这4天你逢低买进，逢低买进，再低再逢低买进，你回过头来看，这4天以来盘是不断的在往下修的过程里面，逢低买进是真的对的趋势，还是在这地方你开始慢慢的跟趋势慢慢的在做对干的动作？我相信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，你每天晚上8点你会锁定阿豪老师的节目，相对你是在对期货的操作你是有想要有一番作为的。可是期货操作到底怎么样才能够真的在这市场上扎实的赚得到钱？来，各位，在上个礼拜五3月18号最后一盘，加权指数用260亿拉出了一根光头光脚的长红 K 棒，可是在当天啊，我帮各位去做了一个定调，它目前走的就是一个扩散楔形，扩散楔形来到楔形上缘的地方，各位不用跟他客气，期货怎么做？当指数已经处于楔形上缘的时候，期货指数理所当然的就是采取逢高放空的操作策略，这是不是在上个礼拜五？好，那礼拜一呢？礼拜一加权指数刚好创下这个波段的最高点，可是同样的，它是不是又刚刚好来到这个楔形上缘？那来到这个楔形上缘的时候，那期货操作怎么做？各位，期货操作仍然是采取逢高放空，这是不是礼拜一？好，那礼拜二呢？礼拜二是不是开始做了一个压回？压回是要逢低买进，还是去做一个逢高放空？我不知道你是怎么想，我不知道其他的投资专家怎么做，可是阿豪我就坚持在这个地方，因为我看出来它是一个机会，可是不是让你去做一个追进。在期货操作上要做什么？仍然要采取逢高放空啊。昨天呢，昨天出现了一个黑三兵，阿豪更是提醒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，在黑三兵它已经出现的时候，那期货操作怎么做？你逢高放空，你不可缺席啊。那到今天呢？到今天，加权指数有没有再创下波段以来的新低点？连续4天，它不断的在往下走的过程里面，到底是逢低买进有利可图，还是你找到对的制高点，你去做出正确的动作，你是这个市场上实质的赢家？我相信已经连续4个交易日了，已经连续4个交易日了。我们必须承认一件事情，4个交易日打下来，最后都有人把它拉上去，打下来就有人把它拉上去。所以你找到一个对的狙击点去发动狙击，时机就真的很重要了。在谈论时机之前，我先跟各位讲一句话。各位，今天的车标叫什么？狼来了。这4天他在养，他在到底在养什么东西？为什么打下去到中盘以后？就是有人会把它拉上去，跟我们去思想一个逻辑吼。如果狼它真的要来的时候，它会不会敲锣打鼓？它绝对不会敲锣打鼓。相对的，它会让你慢慢的去习惯，
反正杀下去就是有人会把他拉上来嘛，杀下去就是有人会把他拉上来嘛，所以不管他怎么杀，反正杀下去多单就是要进场。可是各位，我必须要提醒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，他今天出现了什么状况？哎，可以的话，让这里收窄放大哈。连续四个交易日，礼拜一到今天礼拜四，留下下影线，这个是不争的事实。但是它不断的在往下走低的过程里面，各位，杀下去有人拉上去，杀下去有人拉上去，杀下去有人拉上去。但是今天在杀下去的时候，它又继续往上拉上去的时候，各位，啊，必须要提醒你，短期的均线，它已经弯头向下了，你知道吗？狼来了，狼来了，狼会不会来？很久了，它总是会有来的一天吧。问题就只有一个，当狼来之前，你已经习惯这市场上一种安逸的气氛的时候，你已经忘记了短期的趋势已经开始反转向下的时候，各位真的要留意哦。但是我们话讲过，话回过头来说，在这个地方它趋势不断往下，提醒你逢高放空有利可图，这已经是不争的事实。可是它最后都中场之后就做了一个拉尾盘，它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赢家心法告诉我们的事情，赢家的行为告诉我们，在适当的时机建立合适的部位或仓位，不用太早也不能够太迟。各位，我们就以今天为例，昨晚道琼工业指数是不是收跌？那收跌四月的台指期今天也应声开低之后再继续往下灌下去嘛，在那个时间点要去做突破追杀，还是要去做逢高放空？开低再继续破前低之后再继续往下灌，我相信很多人会在这地方受不了，在这地方去追空。可是各位，追空之后9:45到10之前，我相信很多人都会受到了一个相对的伤害，因为你忘记阿豪老师提醒你的一句话，在这个地方你要找逢高放空，你才会有利可图。什么叫做高点？高点到底怎么找？各位，这就是阿豪的价值啊！你自己一个人，你自己一个人在面对这种盘势的时候，你绝对会受不了。你绝对会在盘中做出反射性的动作，那通常得到的是什么结果？你比我都还清楚。可是相对的，如果你是进到我们团队，那这回来怕北爱西尊，你会不会找到漂亮的狙击点？昨天我们节目结束之前啊，我是不是拿着这张字卡告诉你，我们今天的策略，今天礼拜四的策略，拉高箱型上缘爱卡康，那跌破的时候，相对的制高点。什么地方要去发动狙击啊？我是不是都帮你规划好了？来，现在已经收完盘了，大家一起来做个检视，大家一起来做个评估。今天最高点还比老师想象的还弱，今天最高点根本拉不到8765，所以我们看第二个策略，指数从盘上它拉回跌破颈线8707的时候，今天是不是一开盘马上跌破了8700？好，那跌破了8700的时候，那要做什么动作？反弹到8733到8735，要懂得去跟进放空。这是不是在昨天我们节目要结束之前，好提醒你的一句话？而且还提醒你，如果你真的对于那个点位的拿捏，你自己真的比较没有把握的，不要省小钱去赔大钱。你进到老师的团队，你把手续办好，你今天早上的手机里面，在开盘之前，你会再收到一通老师的文字简讯通知。早上的8:26，再次的提醒我们今天的操作规划。来，指数从盘上拉回，跌破颈线8707，不要急，真的不要急。这个时候还不是你去追杀的时间点，你要让它反弹到8733到8735这个地方，再去做一个放空的一个动作，是不是在8:26？好，再送一通文字简讯到你的手机里面，再次提醒你不要看着盘面而做出反射性的动作，因为那通常会让自己受伤。有没有差别？跟你自己今天在盘中跟他硬干的时候有没有什么差别？好，开盘之前再来，盘中10:21，
再次做一次提醒，台子林是我们挂价依照规划，我们就是挂价8733到8735这个地方放空，而且设好停损点。你这一笔单，要么你就是有种25点把我嘎出场，不然我就是要抢到一个位置，我就是要抢得到钱。是在10点21分的时候，好，10点21分之后，这一通文字简讯发出去，我们的会员朋友照着指令去把单子挂在8733到8735这个地方，空单我们就挂在这地方等他，因为我们要抢到一个漂亮的位置。各位，到了10点24分。到了10点24分的时候，他来到8738的时候，只代表着一件事情：8733到8735会员朋友挂价的空单是不是全部都穿价成交了？好，那穿价成交之后，无论如何，不管你是空在33或是35，你是不是都抢到了一个位置？坦白讲，这不是一个最漂亮的位置，可是它却是一个赚钱的位置。结果论嘛，结果论嘛。这笔单虽然不是一个最漂亮的位置，它不是空在今天的最高点，可是它却让我们扎扎实实的从这个市场上得到我们想要的结果。到了11点04分的时候，空单市价做一个获利回补。为什么它不是一个最漂亮的位置？来，你仔细看，因为我们在早盘杀低的时候，我们不会去受到盘面的影响，在这地方去做一个追空，结果被嘎了两段上来嘛。我们反而是依照规划，杀破了8707的时候，我们就是挂8733到8735这地方。难底加蛋椅，各位，坦白讲，它不是最漂亮的位置，因为当它穿价成交之后，是不是在往上，在很低，在很短的时间内，这笔单是无利可图的。可是当它到11点04分的时候，当它又跌破盘面来到了8703点的时候，只代表着一件事情：你跟阿豪老师并肩作战，你依照阿豪老师的规划，你不受到盘面的影响，做出反射性的动作，你一步一脚印，确实在这个地方你抢到了一个漂亮的位置。当它从这个地方往下杀了31点的过程里面，是不是因为你抢到了这个位置？你最喜欢的那件事情，市场上的财富是不是让我们随意取用？差别在哪里？很多观众朋友，其实不只是我们的观众朋友，很多投资朋友在这一段时间感觉心里面就不准的，就啊咋嘞？我们好像被外资绑架了嘛？你每天就是压了40000口的多单在那个地方，告诉我们好像做空就是跟你对干。可是我们又不想要去抱外资的大腿，可是每次进场去放空的时候，常常都是得到不好的结果。各位，你有可以有不同的选择啊，你可以有不同的选择啊。难道外资他们的进多单，我们就只能够做多吗？难道做空你真的赚不到钱吗？你如果做空赚不到钱，只有一个理由：你没有在盘中你找到那个漂亮的聚集点吗？今天这一笔单，坦白讲，8733到8735，这是不是一个最漂亮的点？不是，它不是今天的最高点，我们也不需要空在最高点，但是我们抢到一个漂亮的位置，这是一个可以赚钱的位置。谁帮你掌握住这样子的一个规划点？然后每天在收，我们节目在收，在结束之前都提醒你，如果你对自己找那个狙击点真的比较没有把握的，没关系，你拨一通电话进来，你跟着阿豪老师来并肩作战。阿豪不会，我不见得会带你空在最高点，可是我会尽我所能的依照规划去进行。我们来到这市场上，最重要的是我们希望得到我们应有的财富嘛。那最高点，相对的一个高点，阿豪有没有办法帮你去掌握到？这个是今天嘛。那再来呢，我们不要讲太多。这个礼拜呢，礼拜一收完盘之后，阿豪的节目是不是提醒你，它是一个收敛三角形，来到这个制高点的时候要做什么？指数拉高到8785这个地方要去布建空单，这是礼拜一我们规划礼拜二的操作策略。结果礼拜二根本盘势都还拉不到这个地方，比我想象的还弱。可是，在礼拜二啊，我要节目之前，是不是持续的提醒你，这个下降箱型没有改变，箱型上缘，
来到8785的时候，要懂得去布建空单，在3月23号礼拜三的时候，当它拉到8785这个地方，你要懂得去布建空单，因为这个是箱型的上缘，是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狙击点。各位，今天礼拜几？今天礼拜四啊。你昨天有在8785这个地方？你昨天有在8785这个地方？昨天最高点是8787。你在这个地方，你确实有依照规划在制高点，你去发动狙击的。各位，到你今天盘中，你看到杀到了8627点的时候，足足两天的时间，它下跌160点，到底是谁赢了？到底是谁赢了？是做多的赢还是做空的赢？真正掌握住对的时机去出手的那个人赢了。我们再把时间拉回到那个关键的时间点，好不好？各位，礼拜三，当它开低走高，压尾平板之后，再往上去做攻高的时候，在9点11分的时候，来到了8785点的时候，你在那个时间点要买还是要卖？你不知道啊，你不知道啊！外资的净多单压了45000口，啊，到底这地方到底是要买还是要卖？可是你如果跟着阿豪老师，你不是一个人孤军奋战的。在礼拜三的8点20分，在开盘之前，阿豪再次提醒你，操作规划，指数拉高到箱型上缘8785这个地方，要做什么？布建空单，是不是在8点20分？好，那真的拉到8785的时候，阿豪是不是在盘中再次的提醒，没有做动作的，你这个动作一定要把它做出来，到8785这个地方去放空，而且设好停损。你要嘛这笔单你就是25点报告出场，不然我们就是要去做一个布局。你要知道台股的未来真的是那么遥不可及吗？昨天最高点8787，要做什么？今天你看到它已经足足杀到了8627点的时候，两天的时间160点，到底是谁赢的？难道就只能够抱外资的大腿吗？我们的盘是真的就是让这些外资给绑架了吗？难道就只能够做多才会赢吗？每天杀下去就是有盘势把它拉上来，每天杀下去就是有盘势把它拉上来，会让各位养成好像这个地方反正杀下去我就是逢低承接嘛。可是到今天已经第四个交易日了，他到底在做的是什么动作？他是不是让你养成一个惯性，这个盘没问题，反正杀下去外资就会把它拉上来？你以为外资都是吃素的吗？这段时间，然后坦白讲，来到8750点以上，我就只做一个选项。我在做什么选项？我公开的让各位看。3月14号，8760到8762，康。3月15号，8734杀下去反弹15点，我就是甲康。3月17号，8785，就是甲康。3月18号，8760到8762，就是给他空。礼拜一拉到8785，空，跌破8743，反弹8760，赶快给他空。盘中8760到8762，就是给他空。到了快收盘了，8753还是给他空。各位啊，好，只要拉到8750以上，这段时间我就只做一个选项。今天他杀破了8650点，你觉得谁赢了？是抱外资大腿的人赢了吗？还是真的依照我们的规划，在风险跟利润考量之下，而且在盘前我们就做好规划，在盘中完全依照指令去做一个执行的，真的赢了？我相信你在8点到8点半，你会花半个小时的时间，非常用心的看阿豪老师的节目。
无非你想要在这市场上成为一个实质的赢家。我希望你在这一段时间以来，你过去的这一段时间以来，你可以看戏也好，你可以验证也好，但是都没有关系。可是在这时间点，在这个最关键的时间点，啊，昨天告诉你倒数计时，今天我再次看到市场上他又在做一些动作的时候，啊，告诉你狼来了，狼来了，狼他来的时候他不会敲锣打鼓，他会让你养成没有防备的时候，他才会真的来了。但是在这一段时间，我们的观众朋友很多人认同阿老师的做法，很多人不想去抱外资的大腿，很多人当你还在犹豫的时候，已经进到这个团队里面，开始在做积极的准备了。如果在这一段时间你也认同阿老师的做法，你也认同逢高放空，而且接下来倒数已经进到倒数计时的阶段了，但是你还在犹豫的，没要紧，好，准备了这个体验班，让你在盘中让阿豪老师真的带着你去体验逢高放空，找到对的狙击点，得到成功的快感。详细的内容跟我们的服务员做进一步的咨询。休息一下，等一下会来告诉你明天的机会在哪里。头痛，请用五分钟。吹气听，请用气听五分钟，五分钟，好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期股双赢一把照。固德投顾就是 good， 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期股双赢一把照。固德投顾就是 good， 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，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，让自己沉淀，享受这片刻的宁静。 Choose your own life， 鹅牌气密窗。你担心瓦斯外泄危险吗？教你几个小撇步，瓦斯桶放室外，避免日晒，由瓦斯行安全技术人员定期检查瓦斯配管，使用瓦斯要小心，居家安全好放心。内政部消防署关心您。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如果在这一段时间以来，在过去的这两个礼拜以来，你自己一个人在操作期货的时候，你心里面真的有一种感觉，这机会真的很难做，要怎么拼都拼不赢。各位不要对期货失去信心。在过去的这两个礼拜，很多我们在八点到八点半这一个时段的观众朋友认同阿老师的做法，在这一段时间我们不去抱外资的大腿，我们只相信一件事情，找到对的点，发动狙击，就能够真的从这市场上把钱抓到口袋里面。在这一段时间，当你还在犹豫的时候，已经很多我们的观众朋友跟上阿豪老师的脚步了。明天的机会在什么地方？各位，每天这个时间就是我们节目最精华的时段。明天的机会在哪里？箱型的上缘，好画图给你看。但是真正的一个狙击点，好已经帮我们的会员朋友都规划好了。在这个时间点，如果你还在犹豫，各位，那好要提醒你一件事情，倒数计时了。而且这四个交易日很明显的，它是在养成一个惯性，让你觉得狼来了，狼来了，狼不会来了。
我希望你每天收看阿豪老师的节目，在真正关键的时间点的时候，你不会有一种扼腕叹息的感觉。没关系，如果还在犹豫，阿豪准备了这个体验班，详细体验班的内容跟我们的服务员做进一步的咨询，因为阿豪希望你不要缺席。我们明天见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请用五分钟，嘴去听，请用气听五分钟，五分钟不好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旗鼓双赢一把照。固德投顾就是 good， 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旗鼓双赢一把照。固德投顾就是 good， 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台湾要和世界做生意，需要更多的好朋友。当其他国家都在签自由贸易协定，我们当然不能缺席。台湾走出去，经济更有利；外资走进来，产业更升级。Thank you。加入区域经济整合，再创台湾经贸奇迹。当股市千变万化，当操盘千头万绪，当机会千载难逢，即日起用1000元体验轰天雷一个月，就算轰动时涨，操盘秘籍即上。